加拿大的公立高中和私立高中有何区别？读高中选择公立高中好还是私立高中好？随着加拿大作为留学目的地的不断升温，国际学生在选择加拿大的高中时面临着一个重要的问题：公立高中和私立高中之间究竟有何区别？选择公立还是私立高中好？这个问题并不容易回答，因为不同学生有不同的需求和优先考虑的因素。择校在国内是最令家长头疼的问题之一，谁不想让孩子有个更好更高的起点呢？而选择加拿大的公立高中留学则相对容易得多，学校规模大，资源多，教育质量有保障，学费相对较低，公立教育师资水平相对均衡，这些都是公立高中的优势。下面让我们从国际学生的角度来探讨一下这个问题。一、公立高中以招收本地居民为主，部分高中向国际生开发，公立高中以培养合格公民为目标，课程设置丰富多彩，在教授学生各学科文化知识的同时，更注重培养学生的实践能力和多方面的综合素质，升学并不是唯一目的。二、私立高中是以升学为导向的，优质的私立高中更是培养社会精英的摇篮，私立国际学校则以国际学生为主要对象，升学是学校的主要目标。其中一些学校由华人创办，他们了解中国学生的特点，学校的课程设置、教学指导较为个性化，学分分配较为公平，但有一些私立国际高中给分过于宽松，容易被大学招生部门列入黑名单，家长应该避免申请这类私校。三、学费和经济因素。学费是一个关键因素，公立高中通常较为经济实惠，因为他们由加拿大政府出资，本地学生免费，国际学生的学费通常低于私校，而私立高中的学费较高，因此如果预算有限，公立高中可能更合适。四、学校规模和资源。公立高中通常规模较大，学生众多，这意味着有更多的多样性和社交机会，然而私立高中通常规模较小，班级规模也较小，这可能导致更紧密的师生关系和更多的个性化关怀。五、课程和教育质量。私立高中通常提供更多高级课程选项，更注重学术成绩和升学机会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公立高中的教育质量较低，公立高中也提供高质量的教育，同时强调多元化和包容性。六、公立学校牙分问题。有些排名好的公校不可避免地存在牙分，所谓的牙分也是相对的，如果学生本身学习成绩优，一平时各科成绩都在90分以上，自然也不会感觉有牙分的情形，当然也有给分高的公校，不过牙分的好公校向名牌大学输送的学生质量是真的好，上大学后很少有挂科或不能升级的，因此也在好大学留下了好声誉，在同等分数情况下，大学会优先录取这些公校的学生，同时有些给分高的私校也上了大学的黑名单。最后，根据个人需求目标和家庭经济条件，无论是公立高中、私立贵族学校、普通私立学校还是私立国际高中，选择一个适合自己各方面条件的高中至关重要。总之，加拿大的公立高中和私立高中各有优势和限制，无论选择哪种学校，最重要的是积极参与，努力学习和积极融入社交圈，因为教育是一种投资，而成功取决于个人的努力和决心。感谢收看，请点击关注以获取更多关于高中留学更新资讯，谢谢支持。若需询问有关留学详细问题，欢迎私信联络。